我们就是用各种方法呢，希望能够把王平给救醒回来，但是最后还是没。邯郸7岁男孩因为小感冒入院看病，没想到在输液输到一半时突然死亡。死者家属坚称是医生把他家孩子治死了。然而就在家属去找主治医生算账时，医生却突然坠楼身亡了。为何一个小小的感冒会导致2条明命丧生呢？在河北馆陶县的一家医院里，王平医生的办公室被一群愤怒的人围住了，门口地上全是玻璃碎渣，很明显这是一起医闹。家属来找医生讨要说法，不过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主治医生在病人离世2小时后突然坠楼身亡了，难道医生是畏罪自杀吗？2013年4月29日，一位焦急的父亲抱着一个孩子，以自己生平最快的速度冲到了一家医院。因为孩子从小身子弱，即便是小小的感冒咳嗽，全家人也不敢懈怠。父亲沈光立马去找了熟悉的马主任。因为沈光一家人经常找马主任看病，每次都药到病除，所以沈光是100%的信任他的。要说去找别的医生，沈光也不放心把孩子交出去。但十分不巧的是，马主任手上正有个手术要做，没有时间给沈光的儿子看病。沈光只能苦苦挨马主任稍微看一下孩子的病情。马主任看到这一幕也心生同情，表示自己今天确实没空，但帮他又找了一位有经验的医生。王平在治小孩感冒发烧算十分有经验的医生，于是沈光像信任马主任一样信任他推荐的王平医生。然而几个小时后，沈光对这位医生只有深入骨髓的恨意。王医生在检查完男孩的病情后，和往常治疗感冒咳嗽一样，给男孩吊瓶输液。在一切布置妥当过后，就让家属陪着孩子输液，自己就回办公室继续坐诊了。沈光则一脸焦急地陪伴在孩子身边，因为他不知道孩子是不是普通的感冒。然而就在输了50分钟过后，男孩突然面目狰狞，很痛苦的样子，这令沈光十分担心，立马叫来了护士查看。谁知一量体温高烧38度，心跳更是达到了每分钟167次，这明显就是不正常的。医生王平看到孩子的情况后，果断决定给孩子注射了一针专门针对心跳过快和早搏的药。原本以为打完后孩子能平复下来，谁知道麻烦更大了。孩子哭着大喊，浑身都是疼的，还一边用力地用手抓自己的心脏处。而父亲看到儿子这个样子，心里很是心疼担心，但却无能为力。此时除了听医生的话，没有任何办法。王平医生表示，可能是孩子不耐药，起初是有点疼的不要紧。显然王平医生的判断是错误的，孩子越来越不对劲了，嘴唇也变紫了，呼吸也变得不正常了。王平看着孩子的情况不容乐观，立马安排孩子进手术室抢救。而沈光此时就像发疯了一样，死死地盯着王平医生。然而经过1个多小时的抢救，小男孩还是离世了。这个消息令沈光根本无法接受。外面的人都来外面人吵着慌了，都要打死他，说这把孩子给治死了都不行，都要打死他。7岁男孩因感冒去医院就医，然而刚输上药，男孩就开始痛苦挣扎，最终死在了病床上。谁知在男孩去世2个小时后，主治医生直接从办公室一跃而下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父亲沈光在得知孩子去世的噩耗后，怒气冲冲地去找主治医生王平。自己孩子中午还是活蹦乱跳的，怎么来医院看个感冒就被医生治死了呢？认为就是王平打的那一针给孩子打死了，直接叫来一群亲戚朋友一块来堵医生。王平医生面对一众人的围堵，只能辩解道自己就是按正常流程给孩子用药的。但不管医生怎么说，在一条鲜活的人命面前，都显得苍白无力。事情很快就传到了院级领导的耳朵里。医院是病人养病休息的地方，当然不希望事情闹得太大。为了尽快解决这件事，医院领导将王平和沈光的亲戚一同请到了会议室，商讨解决办法。要了解事情的缘由，就要从开头来捋清楚。医院要求王平医生拿出给孩子开药的单据，可仔细审查过后，发现用药剂量等等都是正常范围的，完全没有说用药过度的情况。听到这里，沈光的火蹭一下就上来了。本来自己孩子就是普通的咳嗽，怎么输完液打了一针就成现在这个样子了？肯定就是医生的问题，要医生一命偿一命。看着如此激动的家属，医院领导也是百思不得其解。但王平医生的操作流程和用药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
为了避免家属冲动对王平动手，领导建议王平先去到其他地方。家属看着医院这么护着医生，直接又追到了王平的办公室门口，气势汹汹地朝着里面喊：“还我儿子，必须一命偿一命！”边喊边砸玻璃，眼看着就要把办公室的门拆了。在如此危急的情况下，王平十分担心受到伤害，明明自己什么都没做错，现在却有着生命危险。看着摇摇欲坠的大门，王平看向了窗户，立马将床上的床单抽了下来，拧成一条绳，打算从窗户爬下去。只听砰的一声，王平从3楼摔到了地上。而此时王平的丈夫王子凯还在外面焦急地往办公室门口挤。在王平被围堵到办公室时，同事就给王平的丈夫打去了电话，害怕王平出事。然而丈夫挤了半天，好不容易挤进了办公室后，焦急地环视四周寻找妻子，妻子已然冷冰冰地躺在地上。医院立马将王平推进手术室，在经过3个小时的抢救后，也没能将王平救回来。期间王平的丈夫一度想要冲进手术室，一直在门外大喊一定要撑住，想想孩子。没想到如此平静的一天，失去了心爱的妻子。王平的丈夫认为就是沈光这一家人把他的妻子逼死的，要为妻子讨回公道。沈光一家在得知王平坠楼身亡后，不仅没有原谅他，甚至怀疑医生是畏罪自杀。事情背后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7岁男童因咳嗽到医院输液，没想到输上后却意外死亡。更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在男孩去世2个小时后，主治医生突然坠楼身亡了，这到底是为何呢？医生在为男孩检查过后，便为男孩吊瓶输液，可没想到男孩却突然身亡了。经过比对，医生开药的剂量和操作也完全没有错误，可患者家属把所有的过错都算到了医生头上。面对来势汹汹来堵门的家属，王平医生担心自己受到伤害，情急之下用床单协助从窗户爬下来，结果不小心葬送了自己的生命。王平的丈夫也赶忙拨打了报警电话，警方一听病人和医生都发生意外了，迅速赶往了现场。对于王平的家人而言，无法接受这样的结果，好端端来上班的妻子却被迫跳楼身亡，甚至连遗言都没来得及说，将妻子的死亡全都怪到沈光一家头上。他也相信妻子不会在用药上出现问题，连着几天茶不思饭不想，要找到问题的根源。警方也在积极地跟进此事。根据现场的痕迹，王平并不是因为别人推搡坠楼的，而是慌乱中不小心摔下去的，所以只能被认定为是意外身亡。这也说明沈光一家只用承担民事责任，给予相应的赔偿。然而在当下这种情况，没有比王子凯更了解王平的人了。他希望能还妻子清白，妻子不可能在这基础的咳嗽上出现纰漏。此时王平的婆婆也是愤愤不平，要不是沈家人紧紧相逼，王平也不会选择从窗户逃走，更不可能发生意外。做完手术的冯主任在得知这件事后感到无比的震惊，只是让王平帮忙看一个咳嗽的孩子，怎么就闹出人命了？冯主任在这时说出了一个重要的线索，沈光的儿子患有先天性的心脏病，平时生个小病，治疗起来要十分小心。听到这里，王平的丈夫怀疑男孩的死可能不是妻子的问题，而是沈光为了尽快给儿子治疗，向医生隐瞒了自己儿子有心脏病。王平的丈夫跑去质问沈家，沈光却表示自己孩子的心脏病早在2岁时就治好了，根本就不是这个原因。警方表示可以给孩子做个尸检，事情好进一步调查。然而沈家不愿意了，在儿子离世第2天就把儿子接回去了，要让儿子入土为安，绝不会同意尸检的。由于孩子已经入土了，具体的死因我们也无从得知。而沈家人对王平的做法并不构成刑事责任，王平的坠楼也不是因为外力造成的，只需要给予王平家属相应的赔偿，因为沈家家属确实对王平有过辱骂殴打。而可怜的王平医生只是尽自己最大的努力救治孩子，却没能救回孩子，只是因为沈光隐瞒了孩子的病情，王平的2个孩子也永远失去了妈妈。王平的父母在得知女儿意外去世后，直接就晕了过去，在医院卧床休息。而事情告一段落后，沈光一家也没有道过一次歉，而是多次找医院索要赔偿。王平的丈夫表示会通过法律手段追究沈光一家的责任，为妻子讨回公道。